哟，欢迎回来！你刀哥最新一期节目，最近呢有些忙，所以说更新不是很频繁，跟大家说个抱歉。然后呢，最近比较忙，也是因为我已经开始学调酒了。然后这期节目呢，也就是关于你如何在纽约学调酒。当然，这个对于可能美国其他地方也是类似的。然后对于这期节目呢，我就想大概分成几部分可以聊。为什么要学习调酒？然后有哪些途径？如果打算去学校的话，大概会有哪些选择？学校里会学些什么内容？最终你拿到了证书，有什么可以做的？等等等等等等。好的，那我们就从头开始聊吧。就是为什么要学习调酒呢？对我来说，就是因为纽约真的是一个非常 charming 的城市，就是它非常有魅力。然后对我来说，它最大魅力之一呢，就是有非常多的酒吧你可以去，有各种各样的 speakeasy，就是那种地下酒吧，也有那种 rooftop，就是各种露台酒吧，你可以欣赏纽约的夜景。当然还有各种各样有自己特色的酒吧，包括我发现有一些酒吧里面有一个浴缸，然后有些酒吧是躲在一个电话亭后面。所以说，在纽约你真的是可以去很多很多不一样的酒吧。我觉得在这种各样各样的酒吧再去品尝那种非常好的、非常特别的鸡尾酒，是一种怎么说非常棒的体验。并且呢，我也非常 enjoy 跟朋友一起去聊聊天，特别是喝一点酒之后，大家可能会更愿意去畅所欲言，去讲出自己心中的故事。所以说，这也是我觉得酒吧以及喝酒的魅力。那么呢，于是我就决定，我喝了那么多酒，为什么不稍微对这个事情多了解一些呢？就像如果你不懂篮球，去看篮球比赛，可能不是特别能享受整个过程。然后，如果你会了解篮球的规则，你再去看，你会知道哦，他为什么会在那个位置传球给他，那么你就会更加享受整个比赛。然后我觉得任何事情都是类似的，喝酒也是。如果你能知道每杯鸡尾酒之后的故事，每杯鸡尾酒是如何做出来的，那么如果再这样再去酒吧喝酒的话，我觉得会是一个更棒的体验。这也是为什么我想去学调酒的原因之一。所以呢，这就是我的初心。可能大家每个人的初心也都不太一样。这就取决于你自己了。那么，如果你真的决定去学调酒，了解更多调酒之后背后的故事的话，我觉得首先你可以去网上去看很多的资料，然后因为现在互联网非常的发达，你想做什么酒，其实网上都有酒单。比如说有个叫 liquor.com 的网站，然后你可以看到它里面基本上列出了基本上所有酒的制作方法吧，你就可以跟着它去做。你当然也可以去看 YouTube。YouTube 上面有非常多中文或者英文或者世界各种语言的博主，会让大家知道每杯酒应该如何去做。然后我就觉得这应该可以成为大家第一步去享受这个鸡尾酒的一个过程。大家就可以在这些网站上先去学习一些酒的基本知识。你甚至可以买一些简单的道具，比如说调酒的道具，比如说各种各样的基酒，还有一些比如说最基本的 lime and lemon。然后可以在家里先去尝试一下，可以试看一看自己是不是对这个事情真的非常感兴趣，而且你甚至在学了一些之后，还可以再招呼一些朋友来自己家去进行一个 mini bar，就是在自己家开一个小小的酒吧，让大家来分享你的学习成果。我觉得这些都是怎么说，对了解调酒非常有用的一个途径。然后，如果你最终决定了你想要去学调酒的话，那么接下来我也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在纽约学bartender，也就是去学调酒的这个过程。好，话不多说，Let's go。啊，对了，其实，在说 bartender school 之前，可能大家会感兴趣，就为什么去 bartender school 学呢？我其实现在也只是进行了一部分的课程，但是就我本身的体验来说，可能网上的学习资料会比较的散，就是你可能并不知道为什么他会告诉你这杯酒该怎么做，比如说这一杯 Moscow Mule。他告诉你是加了什么什么和什么，但你可能不知道他为什么在这一步先放了冰块，然后在这一步先加了酒，然后再加了 lime juice。你可能对它背后的原理不是非常的明白，但是在 bartender school 呢，他会告诉你每步它的原因，比如说他先在这个杯子里面加入冰块，是为了让这个杯子更快的先冷却下来。然后你可能在加入其他东西之前，可能会先会把杯子里的水过滤掉。那整个过程都会有背后它的原因在里面，所以说我觉得这是在学校里面学习的最好的一个好处。当然，可能在学校里面也不能说是一个不好的地方，但可能很多人会有所担忧的地方，就是的确学校里
他对你的要求就是把你当成一个 bartender， 就是把你当成一个调酒师来培训，所以你可能会学到一些你可能不太感兴趣的东西，比如说如何和客户打交道，比如说把所有的酒单都背下来。当然这个就因人而异了，但是我觉得整个来说它是一个更系统化，让你了解整个调酒背后真实所有故事的一个，还有所有技巧和理论的一个地方，所以我觉得是对我来说是非常值得的一个体验，所以说这也是我为什么去选择 Bartend School 的原因。好，那么接下来我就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去的学校，可能还有一些其他可能你可以做选择的一些学校和它背后会发生一些什么故事吧。好， Let's go。 好，接下来我跟大家说一说纽约的 Bartending School 吧。最出名的就有两家，一家叫 New York Bartending School， 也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他们的官网，另外一家呢叫 ABC Bartending School， 然后这个呢是全国连锁了，可以在各个城市都找到他们的学校。那么就是因为我身边的朋友，包括可能大家都了解的一位 UP 主，就是索菲亚一斤半，他们都是在 New York Bartending School 学的，所以说我最终也选择了这个学校。然后关于 ABC School 和 New York Bartending School 呢，我只能从 High Level 上能跟大家说一下他们的不同吧。首先从课程上呢，他们都是差不多是都是40个小时的课程。然后 ABC Bartending School 呢，他们的收费标准是400刀，也就是395，然后40个小时，相对会便宜一些。而 New York Bartending School 呢，他们的课程是600刀，就是595刀，40个小时。相对来说可能 ABC 会相对便宜一些，但是对于具体 ABC 的 experience 我不是非常了解，那么我这接下来会着重介绍一下New York Bartender School 的一个它的大概的一些信息和流程吧。然后呢，关于上课时间，大家可以在这里看到它主要有4个时间选择，连续5天，连续10个晚上，或者是连续5个周六，或者连续5个周日，然后所以说时间都是比较灵活的，但是它总共的时间就都是40个小时。然后在这个上课时间的范围内，你可以在下面选择你自己喜欢的上课时间，比如说我选择的就是连续10个周末晚上，连续10个周中晚上，因为这样子的话不耽误我上班，也不耽误我周末玩。然后它你也可以在这里选择你需要想选择的时间，然后每次课程大概就是10个人一次。然后这个课程呢其实也没有要求你只需要成年，然后也不需要你有 bartending 的 experience， 然后你就可以去学。当然其实到最后会有笔试和实操考试，所以说如果你有些经验的话，有些知识的话，可能对于最后的考试会更容易一些，但这都不是最重要的，因为你最后通过了考试拿到这个证书，当然对你来说是一个成就感，但是其实比如说你在纽约州去应聘 bartender 的话，也不太会需要你真的提供这个证书。然后对我来说，我也并不需要这个作为我的一个怎么说职业发展，我只是纯粹出于兴趣。当然大家都还是可能还是想通过这个考试的，所以说你在参加这个学校之前能提前了解一些知识，那当然也是最好了。当然你在上课的过程中记笔记以及去多练习，也是你能帮助你最终拿到证书的一个重要途径之一吧。好，大概说完了这个课程的介绍，我接下来会简单介绍一下大概的上课的流程，具体内容呢我会在后面的视频中跟大家再进行分享。好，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 New York Bartending School 它练习室的样子，每个人都会分到一个自己的位置来进行练习，老师也会在这里呢跟我们讲解酒类的知识，如何进行调酒，如何接待客户等等等等一系列知识。然后呢每个人也会得到一本书，里面会有一些基本的知识，就是大家这里可以看到。然后这也是每个吧台后面的样子，我们会有各种各样的酒，各种各样的果汁和一些香料之类的，当然这些都是由水和色素组成的，但是对于我们练习调酒来说也已经足够了。好，那大概上课内容我就这么简单介绍一下吧，关于具体内容和更多信息我会在之后的节目中跟大家进行分享，毕竟我也还没有完成我的学业，然后也希望大家能继续追踪我的频道。好的，我们就在下期节目再见了。 Cheers。